天下为棋局，世人为棋子。现在不会有人打单排还一打多吧？在你们还在浴血奋战的时候，我早已跟踪我的棋子，让他帮我打天下，然后坐收渔翁之利。出装不能太好，也不能太差，5甲4头3包足矣。什么什么？你问我生活有了面子在哪里？我只能说带2把12K， 敌人见到我已经吓得尿裤子了。带点子弹和马尿，准备好之后就可以5图单排启动了。这个位置只能去 BOSS 点那边了。来到这先不着急打 BOSS， 等待我们第一枚棋子。OK 啊，我的棋子也是来了，咱们跟踪他10米之内，让他帮我们打天下。OK 啊，我希望这枚棋子有点用行吗？里面已经决胜负了，但是肯定还会来人，先不着急打，等榨干他利用价值之后再出掉。OK， 也是又来人了，等他们2败俱伤之后，就到我出场了。你已经没利用价值了，直接除掉一绝后患。你看这小伙子愣是没反应过来，爆率也太低了，打这么多人才1把精妹。然后跟踪这小伙子一路被发现了，一路上打了不止3个人。这种被发现的情况下，虽然装备没优势，但是气势要打出来。副导流油啊！我去，不愧是我的棋子，帮我打下这么多装备。看到了吗？这就是跟踪的魅力。与其你自己去打这么多个人，还不如让别人帮你打。这装备我还下个蛋的辐射，直接跑路了。第2把这个出生点就挺适合跟踪的。看到山头上这一个了吗？这就是我的棋子。趁他们还在打，赶紧拉到近点，随时准备应变。OK 啊，我的棋子任务已经完成了。有点马枪，不过还是拿下了。让我看看给我打的装备如何。6甲加1个大 G3也是非常的可以，好吧？我直接跑路了。第3把来到短道，等待有缘人。直接跟。他没开车，那就只能利用他探路了，还是要把他除掉的。虽然利用你的时间很短暂，但是你给我打的装备是真不少啊。当然了，他的包还是要再利用一下的。就是一个负的流油的。不是，爆率怎么这么高啊？也是拿不下了。I got supplies。呜呜，我的精卫和精致 G3都拿不下了，但也算是赚翻了。